国3个大飞机项目的 AJ600水陆两栖飞机，自从出现以来就备受关注。AJ600飞机未来的应用非常广泛，在海洋搜救和岛礁的补给等方面 ，AJ600飞机都可以大展一番身手。世界上比较著名的水陆两栖飞机有美国大力神号、日本的 US-2等，而中国的 AJ600则是全世界最大的水陆两栖飞机，它的起飞重量就达到了53吨，航程最大可以达到4500公里，这就使得其担负长途任务，例如救火方面。由于我国是一个森林火灾比较频发的国家，因此这款大飞机在设计之初就是为了驱使救火。若是等 AJ600真正的投入使用后，这将会使得我国在救火方面效率更高。像以前我国是比较缺乏水陆两栖飞机，而导致救灾效率低，但是 AJ600的出现将使得这个问题迎刃而解。一旦 AJ600能够投入使用，其意义将是很明显的。它不只可以用来救火，甚至还可以用于海上搜救。我国周边有很多岛礁，大多都不具备起降飞机的能力，运输物资只能靠海运来解决。不过若是使用 AJ600，就不存在这个问题了。而 AJ600在问世后，就有媒体进行联想，认为这种飞机可以发展为潜艇杀手。但从实际上面看，将 AJ600改装成集反潜为一体的作战飞机是没有问题的，只是要看我国是否将其用于发展为反潜用途了。就比如可以将 AJ600改为用于投放无人潜航器，锁定潜艇的位置。AJ600可以担任多种用途。未来只要将其发展为反潜一体的作战飞机，那么就算是美国核潜艇来了，也要避其锋芒。毕竟对于潜艇来讲，被发现就意味着危险来临。